我们现在介绍这道菜为金针菇炒肉丝。首先，包装打开来的材料有金针菇、木耳、红萝卜、肉丝、葱段、蒜碎。制备的调味料有沙拉油2大匙、盐巴、味精各1小匙、水50cc、太白粉水1大匙。首先，我们锅中先加2大匙沙拉油，等油热了之后，放入肉丝，把肉丝炒至变白色之后，先起锅备用。同一锅放入蒜碎，先爆香蒜碎。等蒜头的味道出来之后，放入金针菇、红萝卜及木耳，略微拌炒之后，加入50cc 的水，等金针菇烧软之后，放入调味料盐巴、味精各1小匙调味。拌炒均匀之后，放入葱段、肉丝。略为拌炒，起锅前用1小匙太白粉水调味。起锅前用1大匙太白粉水勾薄芡。我们金针菇炒肉丝。